东部昨暗就开始落大水雨，台东的成功有部分路段水未复排，一寡民众的厝林淹水哦，市区嘛有排水沟仔的水拢涨起来，里长是赶紧来摒水沟仔。雨落未停，台东县政府是真烦恼，讲会亲像顶一届北北洪灾遐尼严重。县政府早起嘛去关心治本溪的水情，目前哦，台东县是正常上班上课。落规暗的大水雨，看到大水淹入厝内，台东县成功镇这户民众真无奈，因为排水沟塌掉咧，水道淹入去客厅，四界拢是绿谷糜啊。台东市区有真侪所在积水，南湾里较低所在水淹过车路，伫中华路也有排水沟塌掉咧，边的住户赶紧通水沟啊，都惊水淹入厝内。日本溪水头也开始涨起来，台东县政府烦恼这摆风台带来雨量会亲像北北洪灾同款，造成日本地区的灾情。台东县政府甲宜兰乡公所透早就到日本溪关心水位变化，也派机构来准备。昨天还好，完全没有水啊，所以昨天就怕今天中午以后这个台风登陆哦，听说雨量会更大。在过去几年没有台风的这2、3年，其实我们陆陆续续从下游到最主要的上面永南桥那里，陆陆续续清了200万立方的沙石。因为风台路线向南线，台东县大埔地区的风影真强，大影一直超过上武渔港灯塔。南回公路南平路段海影也特别拍起的公路，提醒用路人爱注意。离岛的南苏甲绿岛风雨也在增强当中，不过目前台东县政府甲南苏绿岛乡公所拢无宣布停班停课，爱观察下晡风台动态才去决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